村姑小保姆把我给老公亲手定制的戒指丢垃圾桶，她哭着下跪道歉：“太太，我以为就是无用的空盒子，真不知道是戒指。我知道我穷，一条贱命都比不上太太的一个戒指，求太太不要跟我计较了。”我当她是无心之失，跟她一起翻家里垃圾桶把戒指找到了。第二天，老公出差回来，我并没有跟他提这个小事。大晚上的，他要带我去一个地方，神秘兮兮地蒙住我的眼睛。他一向爱给我惊喜，我以为这次也是，没想到他用直升机把我扔在了装满100吨垃圾的垃圾场。那个小保姆正一脸挑衅地跟他在直升机上坐着，老公冷着脸嗔我：“你知不知，就因为你让楠楠翻垃圾，弄丢了他母亲留给他唯一的手链。你不是喜欢翻垃圾桶吗？我今天让你翻个够，找不到楠楠母亲的遗物，你就不要出来。”炎热的夏季，令人作呕的臭味让我不停干呕。我真是给这对贱人脸了，一怒之下点燃了信号炮，冲他的直升飞机炸去。村姑小保姆把我给老公亲手定制的戒指丢垃圾桶，她哭着下跪道歉：“太太，我以为就是无用的空盒子，真不知道是戒指。我知道我穷，一条贱命都比不上太太的一个戒指，求太太不要跟我计较了。”我当她是无心之失，跟她一起翻家里垃圾桶把戒指找到了。第二天，老公出差回来，我并没有跟他提这个小事。大晚上的，他要带我去一个地方，神秘兮兮地蒙住我的眼睛。他一向爱给我惊喜，我以为这次也是，没想到他用直升机把我扔在了装满100吨垃圾的垃圾场。那个小保姆正一脸挑衅地跟他在直升机上坐着，老公冷着脸嗔我：“你知不知，就因为你让楠楠翻垃圾，弄丢了他母亲留给他唯一的手链。你不是喜欢翻垃圾桶吗？我今天让你翻个够，找不到楠楠母亲的遗物，你就不要出来。”炎热的夏季，令人作呕的臭味让我不停干呕。我真是给这对贱人脸了，一怒之下点燃了信号炮，冲他的直升飞机炸去。直升飞机被信号炮轰了下，在空中摇摆晃动，险些失控。沈楠楠差点从上面摔下来，裴哲伯惊魂未定，把她搂在怀里，冲我垃圾堆里我的怒吼：“林千雅，你是不是疯了？”他耳上带了麦，磅礴的怒气充斥这个垃圾场。夜空下盘旋几个直升飞机，全是裴哲伯的京圈朋友，男男女女戴着口罩在上面看我笑话。林千雅是不是找死啊？都这个时候了，脾气还这么暴。我看他是山鸡变凤凰，忘了自己的来时路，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就是啊，她一个贫困生嫁给裴少，过了几年好日子，就鼻子翘上天，为难家里的保姆。裴少做得对，这次要是不给他点教训，他真当自己也是上流人了。他们个个带着话筒麦，讥讽的嘲笑声夹杂在漫天的垃圾臭味里。我懒得理他们，信号弹已经发送，要不了多久组织上的人会来收拾他们。真当我是个吃醋的？我确实不是富豪，但我的权利在这群人之上，惹了我，他们就等于惹到了炸弹。裴少太太身子娇贵，还是我下去找吧，反正太太让我翻惯了垃圾，我身份卑贱，翻垃圾的这个活还是让我来吧。沈楠楠茶言茶语的装了起来，裴哲伯满眼心疼，跟他说话都轻声细语的：“你就是太傻，女人太傻才会被欺负，我不许你这么懂事。”我被这一幕刺痛到，家里的这个小保姆是1个月前裴哲伯新招的，5年的感情比不上家里新来的一个小保姆。裴哲伯见我捂着鼻子干杵不动，再次不可置疑地命令我：“找不到楠楠的母亲的遗物，你休想出去。”我冷哼了声：“你看我能不能出去？我真是瞎了眼跟你结婚，顾哲伯，我们的日子过到头了。”裴哲伯被我气得脸红脖子粗，是我给你太多的宠爱，才让你变成了这样，这次我不会惯着你了。话落，他打电话冷漠吩咐手下放癞蛤蟆下去，直到夫人动金手翻垃圾。他知道我最害怕的就是癞蛤蟆，我心脏不好，2年前在家里的院子不小心踩到了一只癞蛤蟆，吓得心脏失常，一身冷汗，毛孔倒立，当时就不行了，幸亏我随身携带了速救丸。裴哲柏知道这个事后，亲自带领家里的保镖在偌大的一院子里抓了1天1夜的癞蛤蟆，他命人在别墅里放了驱逐癞蛤蟆的药，从此别墅里再无一个癞蛤蟆。尽管没有，只要他在家，都是他抱着我，不让我脚沾地。我觉得他小题大做了，他没眼虔诚地跟我说：“我享受这样的付出，我要抱你一辈子，绝对再也不会让你踩到任何一只癞蛤蟆。”
往事如在昨天，曾经他给的最甜的糖，如今变成最毒的利剑刺向我。很快他的手下弄了一飞机的癞蛤蟆，从高空中一个一个对准我的头顶落下。因为出来的匆忙，我身上并没有塑心丸。一个又一个癞蛤蟆往我身上砸的时候，与生俱来的恐惧感让我头发麻，整个人木住，惶恐的难以呼吸。这种感觉无异于被人带着锋利的刀一点一点割皮绞肉，恐慌到极点，身体刺激了我的求生欲，我下意识奔跑躲避。头顶上的直升飞机追着我跑，不停地往我身上砸癞蛤蟆。我像是被丢到了无人岛，拼命逃命。虽然癞蛤蟆对于普通人来说完全没有攻击力，但对于天生惧怕这玩意的人来说，躲它跟躲鳄鱼一样迫在眉睫。哈哈哈哈哈！我就说它是纸老虎吧，连癞蛤蟆都怕的人，能有什么出息？怎么没出息啊？人家可以为难保姆翻垃圾桶啊！你们说林千雅会不会跪地求饶？我猜会。林千雅不是我说你老老实实翻垃圾，把裴哥小心肝的母亲的遗物找到不就行了？你这完全是敬酒不吃吃罚酒。你不会以为沈楠楠只是小保姆吧？她现在可是裴少的小心尖，你要是小心眼就是你的问题了。头顶那群富家大少，千金的像看马戏团一样讥讽的哈哈大笑。沈楠楠故作善解人意对我说，太太，你别犟了，就听裴少的吧。那天你让我翻垃圾，我不小心把我母亲留给我唯一的遗物弄丢了。现在我母亲的手链就在这个垃圾场，只要你用心会找到的，早点找到早点完事，你也不用这么受罪了。汤臭的垃圾场，完全没下脚地，我没跑几步就摔在了垃圾堆里，头顶的癞蛤蟆不断地对准我砸下来，脚边、身边、手边，到处都是。终于我吓得心脏骤疼晕了过去。意识模糊时，听到裴哲伯的手下慌张汇报，裴少夫人心脏不好，现在倒在地上没动静了，会不会出事了？裴哲伯慢悠悠地冷哼了声，他就会装，哪有什么心脏病，不过是矫情故意让我宠他而已。一个能徒手打野狗的人，怎么可能会被癞蛤蟆吓死？沈楠楠看似善解人意，实则梗火对我大声喊道，太太，你别装了，快起来吧，你有洁癖那多脏啊，医生已经跟裴少说过，你没有心脏病的，何必这样作践自己呢？看着怪让我心疼的。裴哲伯果然被他挑拨到了，警告我，林千雅，你赶紧给我起来，别装死。沈楠楠拈坏提议，裴少，太太是不是中暑了？要不要给太太送点冰水？现在他说什么裴哲伯信什么，立马命令手下弄最冰的水把太太给我浇醒。很快他的手下弄来冰水，从直升飞机对着我像瀑布一样浇盖。我没有感觉，只有听觉，那啪啪啪的冰水刺耳的很，把癞蛤蟆都给吓跑了。不知过了多久，我迷迷糊糊醒来，刻骨的冰冷将我吞噬，我像浸泡在水池里，垃圾漂浮在水里，飘飘荡荡地充斥我的鼻尖和嘴巴。鼻子进水一下有了溺亡感，猛烈的求生欲再次把我拉回。我猛地一下坐起来，被呛得直咳嗽，仿佛要把肺咳出来。我冷得浑身发抖，就像整个人在冰窖里。9月的晚上，气温骤降，凉风簌簌，我有种快要被冻死的感觉。哈哈哈，我就说吧，他是装的，你看他装不下了吧？女人就是犯贱，像洋葱一样得一层一层拔掉她的贱气。你看他那样子，就跟落水狗一样，哈哈哈，太搞笑了。我就没见过比林千雅还犟种的女人。飞机上那群看热闹的，纷纷举起手机拍下我的窘迫，响亮猖狂的嘲笑声，仿佛这一刻是他们这辈子最开心的时候。沈楠楠又虚情假意地对我喊道，太太，快出来水来凉了，小心伤身体，家里是裴少做主的，你就算瞧不起我，也做样子翻找2下吧，别把裴少给气到了，您就心疼心疼裴少的身体吧，男人不能生气的。这番谏言谏语可把裴哲伯感动得不轻，目光上处，我看到他一只手搂在小保姆的腰处，一只手透过黑色丝袜抚摸小保姆的大腿。他看小保姆的眼神色欲熏天，那个曾经指天为誓，就算全世界的男人都会出轨，他也不会出轨的人，现在明目张胆的在我面前跟小保姆眉目传情。果然男人只有挂在墙上那句话才是真正的金玉良缘。裴哲伯见我怒气冲冲地瞪他，他跟小保姆调情的脸色瞬间皱眉不悦，怒对我，你也知道生气，你为难楠楠的时候就没想过垃圾不卫生。
就因为一个破戒指，让他弄丢母亲的遗物，你就没想过楠楠会有多难过？我以为你能认识到自己的错误，但我看你这态度傲得很，是我给你的底气太多了。从今后我不会再惯着你。我傲怒地冷冷一笑，批放完了吗？瞬间上飞机上那几个吃瓜群众沸腾了起来。我去，真有种啊！我第一次见有人敢这么跟裴少说话的，敢说裴少放屁的，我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见。这林千雅到这个份上了，嘴还这么硬，她还真是不怕死。裴哲博的脸色横眉剑目，死死地盯着我的眼睛。既然你不怕丢人，那我就让你丢个遍。话落，他用对讲机对旁边的几个看热闹的直升飞机吩咐：别憋着了，该开直播开直播。他那几个狐朋狗友兴奋得跟嗑药一样，全都拿出手机对准我开高清直播。他们兴致昂扬地讨论直播标题，我觉得叫裴少训妻妓怎么样？裴夫人羞辱佣人被家法伺候，这个如何？裴夫人在100吨垃圾堆里翻手链，我觉得这个好。裴哲博故作沉思，加入热火朝天的讨论中。最后一个，裴夫人在100吨垃圾桶里翻手链，就用这个标题。他故意顿了下，看向我的眼神就像叛逆的学生把教导主任气炸毛一样。直播一开，打上裴哲博夫人的名号后，一瞬间每个人的直播间涌入上万人，并且人数不断的上升。他们故意在直播间带节奏。Hello， 家人们晚上好，现在给大家带来一场100吨垃圾场裴夫人亲自翻找手链的直播。你们看到的就是平时身份尊贵的裴夫人，她羞辱家里的保姆，把保姆母亲留下的唯一遗物给弄丢了。现在裴少让她亲自找回保姆母亲的遗物。他们故意挑难听的直播弹幕读给我听。裴少做得好，对于狗眼看人低的人就该这样做。她林千雅也不是什么千金大小姐，凭什么羞辱我们普通人？瞧她这个狼狈样，我都恨不得亲自到场去扇她几巴掌。我冻得全身麻木，使出全身力气从冰水里挣扎出来，颠三倒四地往很远很远的出口出走。头顶上直升飞机刺眼的手电筒的光芒死死地对着我的眼睛照。裴哲博见我依然不屈服于他，拿出最后的绝招。林千雅，我就问你到底找不找楠楠母亲的遗物，还是你宁愿你母亲的骨灰抛洒垃圾场，也要坚持你的傲气？我的心猛然一痛，撑着发软的身体看向裴哲柏。他手里拿着我母亲的骨灰盒，冷漠地盯着我的眼睛，打开上面的盖子，盒身倾斜，我妈的骨灰眼看着就要从里面洒下来。我妥协了，撕心裂肺冲他哭喊：我找裴哲博夫妻一场，我求你别做那么绝。我真怕他扬了我妈的骨灰，立马伸手去扒恶臭的垃圾堆，一边扒一边求他：我现在就找，你把我妈的骨灰盒放好，我求你了。沈楠楠又恶毒的梗火：太太，您这是何必呢？你也说了夫妻一场，可您方才为什么要炸了裴少的直升飞机呢？真的伤到裴少的心了。我没理他，只一个劲的扒垃圾。沈楠楠接着梗火：裴少，太太这样囫囵吞枣的随便翻，这得翻到猴年马月呀，不诚心找就算了，还是我下去找吧。裴哲博被他这句挑拨的没了一点耐性，他把骨灰盒倾斜往下倒，冷漠威胁我：林千雅，我没时间跟你耗，我现在计时，半个小时内你要是找不到，你母亲的骨灰就会尘土一样撒在这洗卸垃圾堆里。我崩溃了100吨的垃圾堆，半个小时根本就做不到，但苦苦求了他好一会，他不为所动，不停地提醒我时间。我只能祈祷自己好运，但我用尽全力扒了半个小时的垃圾，还是没看到沈楠楠母亲的遗物。我正要求裴哲博时，亲眼看到他冷着一张绝情的脸，把我母亲的骨灰往下倒。我看着母亲的骨灰像尘土一样飘散在空中往下坠落，我整个人都碎掉了，拼命地跑过去伸手接，不要。头顶是他们哈哈哈大笑的嘲笑声。突然四面八方传来上百架飞机的声音，覆盖了戏谑我的笑声。这些飞机将裴哲博的直升机包围，我终于听到了一道安全的声音：就那个龟孙子欺负我们的团宠雅姐，兄弟们给我干死他！我着我妈的骨灰一点都不剩的洒落在垃圾里，我心痛极度的再次倒在垃圾堆里。带着 UO 标志的全球特殊机构标识的直升飞机离我很近很近，穿着特殊军装保远舟从云梯上快速下来，把我从垃圾堆捞出来，打横抱起。我伤心极度，几乎要晕过去，对着薄远舟的脸有气无力喃喃：你怎么来了？
随行的医生递来一颗速救丸，博远舟修长的手亲自把药喂到我嘴里，语气温和：我怎么不能来？我是来救你的，又不是来看笑话的。我吞下药丸，他接着喂我喝矿泉水。突然，裴哲伯的狐朋狗友有人认出了博远舟带队的直升飞机。裴少，这就是全球最顶尖的私人军队和最顶尖的科研特殊机构。林千雅跟他们关系好像不浅。宝少，没想到宝少还有这个身份，能穿这身衣服的不光在国内有至高无上的权利，在全球都没人敢惹。妈呀，终于亲眼见到了富可敌国的保家继承人了。裴哲伯慌了，同时也很气愤，眼里的酸意藏都藏不住。他快速从直升飞机上下来，克制脾气地对博远舟道：宝少，这样抱着我太太不合适吧？博远舟讥讽一笑，倏然下一秒抬起大长腿，猛地往裴哲伯的腹部踹了一脚。你他妈的也知道千雅是你老婆啊！裴哲伯摔在脏臭的垃圾堆里，金贵的脸上瞬间染上一身狼狈。他故作从容地站起来，还是在克制火气。宝少，这是我的家事，你掺和不合适吧？博远舟唇角勾起，懒散而不羁。你觉得惊动我们机构在这么短的时间内飞过来是家事？裴哲伯不可思议地怔住。博远舟盯着他的眼睛讥讽：林千雅是我们机构研发部的负责人，今年你们裴氏药业获得全球唯一一个授权专卖的特效药就是千雅研发的。她不光是你妻子，也是你企业的衣食父母。我恢复了大半元气，决绝跟裴哲伯道：我再也不想见到你。裴哲伯不可置信看我：千雅，别赌气了，这是我们夫妻俩的家事，我们关上门自己处理好吗？夫妻家关上门，赌气，这几个字像利剑一样猛戳我的心脏。我撕心裂肺冲他吼：你为了一个保姆，把我控制在这里，当着我的面把我妈的骨灰挫骨扬灰在垃圾场，你就是畜生，你有什么脸跟我提夫妻家？你现在就是我最恨的人。老婆，我没有扬妈的骨灰，那是假的，我吓唬你的。为了证明自己说的话，他立马吩咐手下把我岳母的骨灰拿过来。我心里燃起了希望，然而下一秒他手下胆战心惊回：裴少，您扬的就是真的骨灰。我燃起的希望瞬间撕心裂肺瓦解。裴哲伯震惊怒吼：怎么可能？我让准备假的？沈楠楠像林黛玉一样娇滴滴的啜泣：裴少，我拿错了，我没分清了，他。裴哲伯怒不可遏地给了沈楠楠一巴掌：这都能拿错，你让我怎么面对千雅？沈楠楠倒在垃圾堆里，恶臭的泔水溅在他脸上，他嫌弃地擦脸：好臭，好臭。裴哲柏顾不上他紧张，给我道歉：老婆对不起，我不知道他们拿错了，岳母对我那么好，我怎么可能会把他的骨灰挫骨扬灰在垃圾场呢？他还知道我妈对他好，他的第二次生命都是我妈给的。2年前裴哲伯得了肾病，只有我妈的肾跟他配上了，但我妈体质不好，做不了手术。我不让他给裴哲伯捐肾，可他为了我有一个健康的丈夫，偷偷背着我给裴哲伯捐肾。裴哲伯活了，我妈却永远出了那个手术的门了。我哭得3番5次晕厥，裴哲伯也抱着我痛哭，信誓旦旦对我承诺：千雅，我会代替妈好好爱你的，这一辈子都不会让你受委屈。我的心痛得难以呼吸，曾经爱有多深，恨就有多深。我吩咐博远舟撤掉我对裴家所有专利的授权，让组织帮我处理离婚的事，我不想再看到他。裴哲柏彻底慌了，裴家3年前经历金融危机，濒临在破产的边缘，是我把稳赚不赔的新研发的特效药以马甲身份授权给裴家，有了这些特效药，裴家的企业才起死回生。我的身份特殊，组织上有规定，就算是枕边人都不能知道，所以裴哲柏一直以为我就是靠社会资助才上完大学的穷人。老婆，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我会好好补偿你的。我冷冷一笑：想要机会是吗？除非你把我妈的骨灰一点都不差的找回来。我找，我现在就找。裴哲伯立马拉着沈楠楠一起在偌大的垃圾场翻找毫无踪迹的骨灰。裴哲伯的那几个狐朋狗友全都见风使舵，闻风丧胆地对我道歉：林小姐，我们以为裴少跟你闹着玩的，没想到他来真的。就是啊，哪有人这样对自己的妻子？他刚才抛骨灰的时候，我就想拦着他了。我们不敢不听裴少的话，我也觉得有点过分了。直播间全炸了，风向瞬间逆转，
这种男人太过分了，为了保姆把自己老婆往死里整。林千雅居然有这么大的马甲，她的身份可比裴少尊贵多了。天哪，她好低调啊！裴家如果不是因为她，早就破产了，现在也离破产不远了。林千雅肯定不会原谅她了。顾哲博的手机响了，他没接，心里只有一个信念，那就是赶紧把我妈的骨灰找到。电话持续响不停，他不耐烦地接起，误触了扩音按键。裴少，沈楠楠的母亲的遗物并没有丢，我在她房间被子底下找到了。他就是故意用这件事陷害太太的。那天他把太太给你亲手做的戒指丢垃圾桶，太太跟他一起翻的家里垃圾桶，家里那么干净，虽然是垃圾桶也是极干净的。沈楠楠就是故意破坏你跟太太的感情啊！我伺候太太几年了，太太真的是一个非常好的人。这话一出，在场的人全都听到了，现场和直播间都沸腾了。裴哲博目眦欲裂，掐住沈楠楠的脖子：“你这个贱人，怎么那么毒？亏我那么相信你！”沈楠楠被掐得翻白眼，之前嘲笑我的那几个公子哥名媛，现在一窝蜂的指责吐槽沈楠楠。妈的，这女人怎么那么毒？搞这一出，要是我一定亲手掐死她。一个小保姆居然陷害主子，说到底还是裴少给的底气，必须让这女的把骨灰全部找回来，不然不要放过她。对，必须让她全部找回来。这句话让裴哲博松开快要被掐死的沈楠楠，怒不可遏，命令他把我岳母的骨灰全部给我找回来，不然你会死得很惨。沈楠楠赶忙跪在地上，睁大眼睛在密密麻麻恶臭的垃圾上翻找骨灰。他分不清是尘土还是骨灰，用手去捡怎么也捡不起来。博远洲带我上直升机离开，裴哲博仰起头追直升飞机，大声道：“千雅，这个事我会给你一个交代的，你别不要我好不好？”我向下俯瞰，偌大的垃圾场里，平常金贵的裴哲博此时卑微的跟狗一样，只一眼我便觉得恶心。当恨一个人够彻底的时候，多看他一眼都觉得多余。博远洲弄来了干净的毛巾跟我擦脸，当他伸过来的那一刻，我避嫌的主动伸手接毛巾。我自己来吧。我接过毛巾，自己擦脸上的脏污。博远洲的深邃的眸子定定看着我，暧昧十足。这是他第一次用这种眼神看我，看得我心里发毛。你是忘记我们的赌约了吗？他勾勾唇角，懒散迷人。我瞬间想起3年前我跟裴哲博结婚的前一天，博远洲让组织阻拦我，不许我跟裴哲博结婚。但我那时候认定了裴哲博，爱情上头，根本不听任何人的劝阻。博远洲阻拦我的理由只有一个，裴哲博看着不靠谱，长了一张花心的脸。但那时候我不这样认为，我跟他初次见面，是我妈不小心掉入了井盖，他看到了带人把我妈给捞了上来，这么有钱又这么正义的人，还长了一张不错的脸。我很快就心动了，裴哲博比我先心动，每天嘘寒问暖的追我。我没有恋爱经验，第一次被男人这么用心哄着，自然就沦陷了。所以无论组织怎么劝说，我当时都执意要嫁给裴哲博。博远洲气得跟我打赌，你跟他肯定过不长，早晚要离婚。你少狗嘴吐不象牙，咒我结婚就是奔着白头偕老去的。5年内你要是离婚了，你嫁给我，我一天打你8顿，敢不敢赌？那时候组织派他负责我的安全，名义上跟保镖是一个性质。他管得太多，这不许我做，那不许我做。尽管他身材好，长得帅，但被控制自由这件事让我很烦他，所以我跟他说话从来没客气过。组织里所有人都以为我们俩是死对头。当时很多人在场，我胜券十足地应了这话，赌就赌，谁怕谁，赌谁了？你做一辈子老光棍吧。突然想起这个事，我心虚的双手环抱在胸，警惕提醒他，组织上规矩，家暴除名，你可得想明白了，是出去重要还是前途重要？他突然眼睛一亮，好整以暇地盯着我的眼睛，这么说你是同意嫁给我了？我什么时候同意了？话落，我突然反应过来刚才说的那句家暴，心虚的立马重新说，我的意思是，嘘。博远洲似笑非笑地竖起手指示意我不要说话。赌约成立，你输了是大家有目共睹的，所以你没得选。我皱眉瞪他，你别为了打我委屈自己一辈子。他倏然坐在我身边，目光直勾勾地盯着我，暧昧极度。这个眼神倒下了飞机，他像跟屁虫一样跟我回到住所，演起了电视里霸道总裁那一幕，把我壁咚在墙上，
我怎么可能舍得打你？我也没打人的癖好，我觉得我挺靠谱，咱俩也志同道合，你认真考虑下我，好吗？我被他惊到了，吓得说不出话。突然这么煽情，我宁愿他凶点。这个对了，我没离婚呢，你这样挖墙脚好像挺像三的。已经离了。我怔了下，不可思议看他，怎么可能那么快？你怎么做到的？我是干什么的？你忘记了？气氛太过于暧昧，让我觉得空气都是稀薄的，故作从容推开他，又不是母鸡，这个窝不合适，立马就挪窝。我想先冷静一段时间。他好整以暇地笑了笑，行，那我就先把窝准备好，等着你挪过来。第二天，裴哲博跟沈楠楠霸占了个大新闻头条，成为各个平台的热搜。裴哲博在垃圾场苦苦找寻我妈的骨灰，金贵的总裁被垃圾场熏染得跟流浪汉似的。很多媒体争先恐后地跑到垃圾场对他进行现场采访和直播。裴少，听说您签了离婚协议书，这事是真的吗？我觉得您一定知道找不回骨灰了，为什么不放弃呢？裴少，你觉得林小姐会看在你诚心悔过的份上再给你一次机会吗？裴哲博悲痛欲绝，红着眼睛，行尸走肉的宛若被人抽走了全部的灵魂。刺眼的聚光灯下，他沉重开口，虽然我签了离婚协议书，但我会用实际行动求回千雅的。我们感情深厚，我想我会打动她的。视频里的一角，沈楠楠狼狈跪地翻找垃圾寻找骨灰，记者看到她立马凑过去采访。沈女士，听说林小姐平时待你不错，你为什么要这样陷害她呢？你跟裴少之间是不是存在不正当的关系？对于这件事，你有什么想对广大网友说的吗？沈楠楠乌头垢面的，不敢直视聚光灯，用乌黑发臭的手遮挡面部。我什么都不知道，我不是坏人，你们不要为难我了。你还不是坏人，你一个小保姆勾搭裴哲博上床，忽悠他收拾自己的妻子，你就是个坏种。贱货，想让位，就拿自己母亲的遗物当借口想整死原配。你这样的恶毒女人早晚会遭报应的。视频里突然冲进一些普通老百姓，他们义愤填膺地随手捡起垃圾往沈楠楠脸上砸。沈楠楠像个过街老鼠，线上线下被唾弃指责。我正看着新闻，领导来了。他平时说严肃也严肃，慈祥的时候也像个老父亲。我以为他会骂我当时不听劝，但没想到他是来安慰我的。你离婚的事不用操心，组织已经出面帮你搞定了。你虽然聪明，但也是个普通女人，会犯普通女人都会犯的心软毛病。一个男作家余华曾经说过，他会求你，甚至会下跪，他还会扇自己耳光。你都不要心软，他会一次次发誓。男人最喜欢发誓，他们的誓言跟狗叫没什么两样，你不要相信。我点了点头，领导放心，我不会回头的。果然如领导说的那样，裴哲博在垃圾场跪着翻找骨灰3天3夜，没喝一粒水，没吃一口饭，就为了向我证明他是真心知道错了，希望我能原谅他。他晕倒在垃圾场，被送去医院急救，嘴里喃喃地叫着的还是我的名字，千雅，我错了，千雅。沈楠楠这3天也在一刻不停地翻找垃圾，途中他几次想逃跑，都被裴哲博按了回来。最后他跟裴哲博一样晕倒在垃圾场，人不人鬼不鬼的被送去医院急救。我收回了对裴家药业的所有专利授权书，加上这几天媒体上的发酵，裴家处在水深火热中。裴哲博的父母找到了我，千雅，一日百日恩，这次是哲博做的过分了，你能不能看在他救过你妈一命的份上，对裴家网开一面呢？他什么时候救过伯母了？这事怎么没听你提过？博远洲这个人出现的总是神不知鬼不觉，让人一点防备心理都没有。裴父见到博远洲，立刻卑躬屈膝地讨好，宝嫂，大人有大量，别跟犬子一般计较。博远洲没正眼瞧裴父，目光等着我回他的话。几年前我妈掉进西南路那个下水道，是裴哲博带人救了我妈，还把我妈送进去医院。博远洲突然耐人寻味地笑了，你以为那天把伯母从下水道救的人是裴哲博？难道不是吗？裴哲博这个狗东西怪会抢功劳的。博远洲气笑了，立马让技术部门用高科技手段把当天我妈出事的监控调给我看。视频里我妈不小心掉入下水道，博远洲刚好出任务开车路过，他立马把车停在一边，毫不犹豫地跳下去救我妈。他把人救上来后，我妈是昏迷的，他身上有要紧的任务耽误不了。刚好这个时候
裴远洲正在接受记者的采访，薄远洲就跟记者说：“我已经打了120，麻烦你们在这等下把人送到医院。”裴哲博那个时候正在建立自己乐于做公益的人设，他就跟薄远洲说：“我送去吧，你放心。”那时候薄远洲一身全副武装，就露出2只眼睛，裴哲博没认出来他。第二天，铺天盖地的新闻都在褒奖裴哲博是个心善的人，因为这件事他公司股票大涨带来了不少好处。我也专门感谢他好几次，他不但没说明真相，还让我也以为我妈就是他从下水道捞上来的。薄远洲那个时候没见过我妈，他也从未提起过自己救人的事，一个误会就这样存在了几年。裴父裴母看到视频后没脸再求我原谅了，灰溜溜的走了。我正想好好感谢薄远洲时，组织给他分配了任务，出差3个月。走前他眼神柔软的叮嘱我，好好考虑下我等着你挪窝，顺其自然吧。我能给他的答案只有这个。没多久裴氏进入了破产清算，裴哲博成了上流圈的笑话，但他没放弃，依然在卖命工作。他在网络上对我喊话：“老婆，我会把你请回家的。”新闻上曝光臭名昭著的沈楠楠不甘心了，她以自己怀孕为由，逼迫裴哲博娶她。裴哲博不想要这个孩子，命令他去打胎，他不去，裴哲博就亲自踹他的肚子。没想到沈楠楠没站稳，头磕到墙，意外死了。裴哲博因为这件事被抓了，新闻上律师估计最起码会判20年。他在监狱里，记者采访他：“你最后悔的事是什么？”他突然打了自己一巴掌，红着眼睛对准摄像头哽咽道：“我最后悔的是没守住自己的初心，没留住我的妻子。如果可以重来，我可以什么都不要，只要她。”我讥讽一笑，就算在电视里，我也觉得看他一眼都多余。转眼半年后，薄远洲第 N 次问我：“姑奶奶考虑好了吗？你再不去，我家的窝都要落灰了。”我在心里默默道：再考验他 N 次，或许细水长流的爱情才能经得起生活的搓磨和未知的诱惑。